一味中药润肺气，治咳嗽，无论辛久咳嗽、寒热咳嗽，皆可用之。如果要评一味止咳之最的中药，大家伙第一个想到的会是谁？有人说是川贝母，有人说是枇杷叶。这两味药确实都不错，小有名气的川贝枇杷膏就是以川贝母、枇杷叶作为主药，从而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。但若说到百部，倒也真的不比谁差。百部这味药，大家伙可能有点陌生，没怎么听说过。百部最大的作用就是止咳，它没有川贝母那么昂贵，也不似枇杷叶这般寒凉。百部最厉害的地方在于，不管是寒咳、热咳，还是辛咳、久咳，它都能治。百部可以孤身入敌，一味药就把敌人打得溃不成军，也可以协同作战，带着一众将士所向披靡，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。下面我们就来看看百部治疗咳嗽的各种配伍。一、百部可以治风寒咳嗽。有个小伙子，春节期间骑摩托车回老家，路上吹了点冷风，到家以后便开始咳嗽。中医是怎么讲的？行寒饮冷则伤肺啊，你喝冷饮也好，吹冷风也好，这些行为都会对肺脏造成伤害。肺是华盖，它就像一口钟，高高的覆盖着人体的其他脏腑。这些寒凉寒冷的东西一进到体内，冲击着肺脏，就好比从外面撞钟一样，会导致急性的咳嗽。有一张治疗风寒咳嗽的古方，叫止咳散，出自清代医家程中明的《医学新物》，里面就用到了百部。止咳散：桔梗、荆芥、紫菀、百部、白钱、甘草、陈皮，把这些药材研成细末，每次服用。这个方子，程中明评价说，温润平和，不寒不热，既不会驱邪太过而损伤正气，又大有开门逐道的恢弘气势。小伙子只喝了一次，咳嗽就减轻了一半，再喝2次，咳嗽彻底平息。二、百部可以治肺热咳嗽。有个小娃子，感冒痊愈之后就留下了咳嗽的病根，每天都要咳上好几回，咳起来一声接着一声，严重的时候甚至咳得喘不过气来，小脸憋得通红，叫他伸出舌头来看，舌尖红红的。中医讲舌尖归心肺所主，这是热邪没有排尽，肺脏是最娇嫩的，需要特别的呵护，受寒了不行，受热了也不行。假如肺部有热，这股热气时时往外冲，往外散，就好比从里面撞钟一样，也会导致咳嗽。这个时候就用百部、白钱各一起煎汤，煎好以后再加点冰糖，服药3天，那小娃子的咳嗽就止住了。百部还能治骨蒸劳债。骨蒸就是感觉热好像是从骨缝里蒸发出来的一样，热到后面就会引发一系列问题，比如咳嗽。遇到这种情况，首先要考虑阴虚血少，因为肾主骨生水，但是用了很多滋阴补肾的药却不显效，怎么办？这个时候要想到中医的另一种治疗思路，香金生水，肺在上，代表天上云气，肾在下，代表山川大地，天上久不下雨，土地就会干涸。百部润肺气，让肺气下行，就好像在身体里下一场雨，所有的烦热都能得到滋润。三、百部不仅能治心咳，对于久咳同样有效。比方说百日咳，顾名思义，百日咳是说这种咳嗽时间特别长，治疗起来比较棘手，但也不是完全没有办法，可以把百部和车前子、生甘草一起连用，这是龚鹤松老先生的用药经验，治疗百日咳效果很好。具体方法是取蒸百部，炒车前子，包煎生甘草，煎汤代茶饮。唐代名医孙思邈也说，百部30年的咳嗽顽疾都能治。千金方原文是这样记载的：疗30年嗽，以百部根20斤，捣搅取之，煎之如矣。大家看，这个剂量就很大了，我们平时在用药的时候，除非情况特殊，一般用不到这个剂量，所以不要轻易去尝试。不过从另一个角度来讲，这一记载也从侧面印证了百部在止咳领域的地位，就好比是李白、杜甫在诗词界的地位，那是泰山北斗级的存在。